式，開始智能檢測，請等一等。請更換濾芯。已更換濾芯，開始自動清洗濾芯。如果想取消，請按下發光的按鍵。完成自動清洗濾芯。正在選擇使用者設定模式。使用者設定模式可以按下閃動的按鍵設定功能。濾芯重設模式可以按下閃動的按鍵設定功能。濾芯重設模式請按下亮光的按鍵選擇需要重設的濾芯。第一支濾芯重設模式可以按下閃動的按鍵3秒進行重設。第一支濾芯開始重設，請按下閃動的按鍵選擇是否重設後按下設定按鍵。第一支濾芯已完成濾芯重設，請按下亮光的按鍵選擇需要重設的濾芯。完成設定。